Уважаемый господин посол, уважаемые дамы и господа, от имени Российского совета по международным делам и от имени Института Дальнего Востока, который является партнером организации этого мероприятия, хочу приветствовать всех участников международной конференции России и Китай. 大家参加世界中的新型伙伴关系的国际会议，我们感到有种高兴。我们这个倡议，引起了双方的极大兴趣，在这领先的政治家、外交家、企业家、记者、其他专家在这集合，在这聚集。 特别感谢我们的中国朋友们，专程来莫斯科参加此次活动。我们的这次会议的背景是前不久我们举行这个欧洲胜利。 这个欧洲二战结束70周年和中华人民共和国国家主席习近平访问俄罗斯，这些大事使我们进一步研究最近几十年两国关系的发展和讨论俄中两国新型伙伴关系的前景。 在我们的眼前，俄中两国之间正建立新型的国际关系。这种关系是在大国关系当中是空前的。这种伙伴关系有以下几个重要特点：首先，这个伙伴关系。 不是针对任何第三方的同盟，或者是针对其他集团的同盟。它有这个关系有自己的价值，而且并不对邻国和其他大国产生任何威胁。二，在新型伙伴关系中。 两国不是相对平衡，而是相对补充，包括经济上、政治上和其他方面的互补。所以这种关系并没有一个主导者和跟随者，一个。 老一点的伙伴和小一点的伙伴，而且其实这种情况往往在国际关系中出现。我们的这种伙伴关系是最灵活的合作和互动的模式，它没有详细的、特别专门规定的和规范的约束性的限制和规则，没有任何必要去适应一个。 固定的合作模式和制度。四，我们这个新型伙伴关系有全面的这种合作特点，其中既包括发展问题，又包括安全问题。在建立这个伙伴关系，官方和民间。 和商业机构都平等参与，去制定这种新型关系和研究这些新型伙伴关系的特点，不仅为两国有重要意义，而且为正在形成的21世纪国际关系体制有重要意义。当然，俄中两国并不会给。 其他任何国家强加自己的经验，但是希望这个经验对大家有帮助。它其实已经起到了帮助的作用。比如说，我们可以看上合组织金砖国家的这个建立历程，可以很容易的发现，它的这些组合的重要原则就是俄中两国关系的基础。
механизмы этого нового партнерства, отдельные компоненты и узлы этой сложной машины. 我们这个关系是很全面的一个复杂的机制。关注的并不是已建立的、已经运作的一些东西，我们可能要着眼未来，更多关注我们将来要如何进一步完善我们的合作。而中关系是我们国际事务委员会的一个重点领域和优先方向。我们已跟领先的中国高校和研究所建立了伙伴关系。 我很高兴并欢迎在这看到其中很多的领导人和代表出席。我也请大家注意最近出版了一个报告，叫做《俄中对话2015年合作模式共同由俄罗斯和中国专家发表的》。这个报告的作者 不仅研究了我们关系的成果，还注意到了一些问题和困难，不仅研究了共同点，还研究了一些差异。我们的委员会会继续监督两国关系的这个发展。我们也欢迎有关组织参加这个工作。最后， 俄罗斯外长拉夫洛夫，外交部人员大量支持和协助这个会议和我们的委员会其他活动的安排。拉夫洛夫外长本来要参加这个开幕式，但是因为工作繁忙，他无法莅临。他向大家转达良好祝愿。最后，我由中感谢中国驻俄罗斯大使馆的同事们，特别是中国驻俄邓敏全大使李辉，他给我们也提供了很多非常有意义的友邦驻的建议。现在请大使讲话，有请。 尊敬的伊万诺夫主席，尊敬的马尔古洛夫副外长，尊敬的各位同事和各位朋友，很高兴出席今天的研讨会。感谢主办方俄罗斯国际事务委员会和俄罗斯科学院远东研究所提出这一研讨倡议，感谢在座的各位参与 和对中俄关系的长期关注与大力支持。我们围绕国际环境之变和中俄关系之新交换看法，对研究如何提升中俄合作水平、如何推动国际环境积极变化将大有注意。我们正身处一个变革的时代， 世界多极化、经济全球化深入发展，各国越来越多地成为你中有我、我中有你的命运共同体。新型经济体和发展中国家力量壮大，多个发展中心在世界各地逐渐形成。个别国家或国家集团 单独主宰世界事务的时代一去不返，人类比任以往任何时候都更有条件朝和平与发展的目标迈进。与此同时，局部动荡仍此起彼伏，恐怖主义、重大传染疾病等全球性问题不断增多，南北差距依然悬殊，世界还很不太平， 很不和谐。时代变迁，世界变化要求思想变革，冷战思维、零和博弈只能束缚手脚，加剧动荡，将人类命运引向未知。
无法应对国际社会面临的共同挑战。世界各国只有建立以合作共赢为核心的新型国际关系，同舟共济，才能共享尊严、共享安全、共同发展、共同繁荣。中俄是互利共赢、新型国际关系的倡导者。 和践行者，中俄世代友好永不为敌，充分照顾对方利益和关切，给两国人民带来了实力。中俄合作不针对第三方，共同推动国际关系民主化、法治化，有力维护了世界和平稳定，促进了国际公平正义。 中俄关系也因此生机勃勃，立丰腴而已固。在中俄两国领导人的鼎诚设计和亲自推动下，中俄全面战略协作伙伴关系进入互相提供重要发展期机遇、互为主要优先合作伙伴的发展新阶段。 一是两国均以实力行动坚定支持，对方维护本国核心利益；二是两国将各自国家和地区发展战略相互对接，不断创造利益契合点和合作增长点。 这两大特质将不断激发中俄关系的内生动力。20天前，习近平主席成功访俄，并与普京总统举共同出席了伟大卫国战争胜利70周年纪念活动。两国元首商定，要继续保持中俄关系高水平运行。两国政府就落实领导人共识，积极开展工作。 双方今年最重要的任务是启动丝绸之路经济带建设和欧亚经济联盟建设的对接合作。最重要的协作是维护好二战胜利成果和战后国际秩序，继续推动国际关系和国际秩序朝着更加公正合理的方向发展。 世界上总有一些人带着有色眼镜，对中俄两国和中俄关系说三道四。我愿重申，中国坚定不移走和平发展道路。中国的发展壮大，会给世界的是更多机遇，而不是什么挑战。同样，一个繁荣强大的俄罗斯，有利于亚太。 与世界的和平稳定，无论国际风云如何变幻，中国都愿同俄罗斯守望相助，愿同其他伙伴国家精诚合作，共护和平，共促发展，为当代国际关系注入正能量。我相信今天的研讨会不仅将为中俄合作献计献策。 更能对外传递合作声音，加强加深国际社会对中俄的客观认知。此类研讨会应予以机制化。中国驻俄罗斯大使馆愿于今年下半年在莫斯科成立友谊街、友谊大街俱乐部，为中国官方和智库交流提供个平台。 也真正欢迎使团朋友参加相关的活动。最后，我预祝大会圆满成功。现在我邀请基多夫先生发言，他是。 俄中友好合作发展委员会的俄方主席，有请。
Спасибо большое, Игорь Сергеевич. Уважаемый господин посол, уважаемые коллеги, для меня большая честь сегодня выступить на такой столь... 今天出席这么高规格的会议，中俄关系的发展呢，对俄罗斯来讲呢，和对中国来讲都是一个中心的话题，不仅仅是在发展国际对外政策和在我们的世界的地位，也从发展两国人民的关系的角度来看，我们的。 文化就是旅行这个任务，我们是让两国人民之间的关系更加密切。您知道吗？我接受了这个邀请，是德拉契夫斯基，他以前呢作为这个和平友好委员会主席，然后我接受这个邀请，也担任这个委员会的主席，受总统的这个委任，因为这个任务很繁重，因为我在十多年的时间呢，作为中俄世界的理事会主席，我们研究了两国关系人民的发展的问题，我们看到了我们的政治领域的关系，然后是经济领域的关系，应该是有史以来最高的水平，我们。 关系非常的密切，我们协调我们的政策，我们是名副其实的战略协作伙伴关系。在经济领域呢，我们有许多项目正在发展。 我们现在不仅仅是有大规模的全球项目，还有民营、中小企业领域有很多项目，但是实际上两国人民之间的关系，我们是相互了解是有点缺少呢。我们还没有充分发挥我们已经拥有的这个关系发展关系的潜力。 所以呢，从应该更多了解对方人民，这是重要的任务，加深相互了解。所以呢，现在我们制定相关的项目，要找到良好的活动和机制来，使两国人民之间的关系更加密切、更加良好。 加深相互了解，我们正在制定这些相关的计划。首先，我们要研究这些社会发展的状况，进行更多的民调，在中国也好，在俄罗斯也好。我们现在和这个和平与发展委员会中方和俄方都做积极的工作。在中方主席呢是中国非常有名的人物呢，就是戴宾国先生，他对俄罗斯的 关系有非常好，他邓荣女士是他的副手，他也长时间从事做俄罗斯的工作。实际上，我们俄罗斯和中国两位主席之间关系非常的好，非常的密切。但是我们正在制定下步怎么走。今年我们已经举行了第一个活动，首先是在经济领域呢，而且这个经济领域呢是最。 针对公众的，就是中小企业领域，我们举行了一个非常重要的、非常成功的活动。参加的有两国的中小企业的代表，我们找到了很好的机制，让这些项目能够有效落实。我们是这个中小企业论坛，是这个论坛举办的非常的成功。我们再次我们有了很多的成绩。 除此以外，在体育领域，我们在疗养领域，我们有了很大的进展。在中国，我们呢进行了一个健身体育俱乐部，这是这个健身领域有数千青年在中国呢学习这些露天健身，是俄罗斯的教练呢教他们。现在我们要。
请中国的教练到俄罗斯来教育中国的传统的人民体育项目和做法，包括气功等，这也是一个很好的项目。正在我们也要联合拍摄一个电影，我们呢联合准备要庆祝人民抗日中国人民抗日战争，是今年9月3日。我们也介绍这个战争，我们有正在拍一个电影，我们安排一个老战士代表团到中国来访问，所以呢，我们正在寻找利益契合点，就是如何确保双方了解能够加深。我们有14个委员会，这些14个分委会，双方有很有名的人物来担任主席，让两国人民更加关系更加密切，更加好。预祝这个会议成功，谢谢。尊敬的各位朋友，这个健身和体操我们已经学会了怎么一起做，那下面我们来讨论怎么做政治的合作。我现在邀请这个第一阶段的全体会议的参与者上台，也感谢李辉大使和基多夫先生参加这个开幕式。Доброе утро, дорогие участники конференции. Я представляю себя, кто меня не знает. Меня зовут Сергей Соловьев. Я работаю в информационном проекте и ведущий программы. 我也非常赞同基多夫先生说的，虽然我一年两次跟最高层的中国领导人接触，我去中国也越来越多了，对我来说不能说是去火星，但是可以说是完全另外一个星球，我们需要进一步了解。当然在政治层面我们的往来非常的密切，所以我们这个第一个全体论坛我们主要是参加政治合作的人员，我们时间不太多，所以我不先一一介绍，我就请谁讲话，我就到时候再介绍。莫古洛夫副外长，他是我们的第一阶段全体会议的第一个参与者，先请他讲话。尊敬的各位朋友，上午好。我也感到非常荣幸和高兴参加这么有代表性、这么重要的会议。我想讲的第一个事情，其实基多夫先生已经讲过，确实两国关系处于一个历史最好的时期。这是大家已经习惯的一个用语，但是如果我们好好想一想，我们两国的交往已经有400多年了，所以两国关系的这么高的水平，大家可以就更好的明白有多么重要的意义。有人会说，比如说去年50年代我们不是盟友吗？我可以这样回答，当年的关系的基础是意识形态，也是两个阵营对立
冷战对立的一个部分， 所以那种同盟不能说是健全的， 因此它就导致了两国的很困难的一个时期。 现在的两国关系的基础完全不一样了， 我们两国关系的最基本的基础呢，就是两国的国家利益 相同，也就是说，两国都需要确保外部的和平环境来解决自己的国内建设任务。我们也是尊重不同的国家发展的模式，我们也主张在国际关系上 不要使用双重标准，要进行平等的相互尊重的对话，这就是我们两国关系的牢固基础。我想讲的第三点，那就是两国关系不是今天或者昨天 诞生的，走的这条路和我们目前达到的成果，其实是早在苏中正常化，也就是1989年开始的一个过程。也就是说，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些结果， 已经是20年前积累的结果。这些政治机制以及总理的政治机制以及总理的总理和政府的合作机制，我们副总理级的委员会就有4个，有大约有70个分委会，就是各个合作领域的分委会。我们已经在总统办公厅和中央办公厅之间建立了合作关系，还有战略安全机制呢，就是也是一个安全的重要的 领域，也就是说，我们的合作涵盖了所有领域，这一切基于在很牢固的条法和法律基础。我们已经建立了基本的2001年的友好合作睦邻条约，我们每4年 要通过这个条约的实施计划，而且很重要的是，我们的合作是去意识形态化的。我们共同的历史400年，有不同的有这样那样的时段。我们已经把历史问题放在了我们的现代关系的范围之外，我们已经彻底解决了边界问题，这也是我们的一个极大成就。两国 互相不干涉内政，彼此所选择的发展模式，在可以的领域彼此兼顾利益，在重大问题包括确保安全、领土完整、相互坚定支持，这种新型国家关系今天诞生，其实可以为任何世界国家 能够建议，我非常希望俄罗斯跟西方国家或者中国跟西方国家建立这样的关系的模式，俄中两国这种关系做好了，其他国家还 做不到，可能这是另外一个讨论和论坛的话题。但是很明显的是，俄罗斯和中国为世界提供了如何在21世纪大国关系能够建立友好关系的一个典范。两国是邻国，它的历史往来的历史悠久，这个历史也有自己的复杂的 方面，但是两国关系能够建立这样的一些关系， 说明两国关系的意义非常重大。
не так давно состоялся визит председателя Чен Буджу, Си Чжу Си, Московской Москве, Тим Чен Ча, Тима, Вейда Вейго Чжан Чжан Де Чин Дин Хо Дон, Чжи Ка Чжан Чжан Де, Наших Отношениях, Это Абсолютно Хуа Ти Цай Лянго Гуанси Чжун, Чи Дао Ле Хэн Чжоу Яо Де Цзо Юнг, Ай Чи Чжунгу Ремин Джие Фанг Чжун И Чжан Дуй Де Фанг Чжэн Цан Джа Ле Му Чжу Де Юэ Бинг Ши Е Ю Чжунг Яо Ся Чжэн И И Ин Вэй Чжу Ши Су Лин Хэ Чжунгу Де Ремин Цао Дао Ле Фа Си Си Чжу И Хэ Чжунгу Чжу И Де Чжу Яо Чжунг Ки Бин Чи Фу Чжу Ле Цуй Да Де Дай Джа Ин Де Ле Чжэ Гэ Вэй Да Де Шэн Ли Цай Чжан Чжэн Чи Джен Лянг Го Де Сюн Ди Бан Гуан Си Де Дао Ле Чжэ Чжунг Лен Чжэн В То Же В То За Кладывался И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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联合国安理会常任理事国。 所以，这个这些关于二战的表述有重要的意义。两国的军事和军纪合作也发展很顺利，两国军队定期搞联合演习。同时，大家已经说了，这不是一个同盟，更何况不是一个军事同盟。 我们是在所有领域，包括军事领域发展关系。经贸关系我就不说了，因为在这儿有关部门的同事们，他会比我讲得好。我只说一句呢，就是自从2010年，中国已经牢牢占据俄罗斯第一大贸易伙伴的位置。我觉得这是一个长期的现象。 尊敬的理会大使也已经讲到，我们在对接欧亚经济联盟和丝绸之路经济带这个方面。 展开了合作，我认为这是一个富有前景的未来合作方向。 5月8号，在莫斯科，两国元首还签署了关于这个思路和欧亚盟的合作的一个专门联合声明。这是两国各自提出的很重要的倡议。 对接这两个倡议，这两个战略努力方向有重要意义。5月8号，两国决定，双方决定，就是欧亚盟跟中国表示愿意签署战略合作伙伴协议，可以说是建立这种大陆伙伴关系。 那就是包括整个欧亚大陆，包括欧亚，和中亚的国家，俄罗斯和中国，也就是说会形成一个很强有力的贸易的一个实体。为建立这种大陆伙伴关系，上海合作组织可以发挥重要作用。我也借此机会感谢中国同事支持俄罗斯作为山合组织的轮值主席国。我们也感谢中国朋友们对我们的这个支持，让我们相信。 无法，是的，7月上合峰会我们一定会办好。在这个峰会上会达成重要决定，来进一步发展和加强我们的组织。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我们两国起龙头的、起火车头的作用的一个组合呢，就是金砖国家。
他的峰会也是在俄罗斯乌法市七月份召开。两国和金砖国家的合作在二十国集团和其他的很多地区组织，这个合作会起到很重要的作用。两国也在推动朝核问题、伊核问题、阿富汗问题等地区和国际问题的解决。两国的这个伙伴关系已经成为了国际政治的独立的重大的有重大分量的一个因素。我是每一天就是俄中关系是我的职业，我可以讲的非常多，但是我先到这儿，先到这儿，谢谢。我也想谈一谈基托夫先生所谈到的我们人民之间的关系。不久前我到那个朝鲜，从朝鲜飞往莫斯科，有很多人认为在自由主义方面呢，中国是在朝鲜和俄罗斯之间，但是实际上我觉得非常的惊讶呢。我持有那个红色护照呢，我是普通人民呢，我到了北京，我发现也可以72小时有免签的制度呢，所以呢，在从这个方面来讲，俄罗斯比中国比俄罗斯更加开放，更加先进。我们先要请卢路加宁教授，他的那个话题呢是6点建议呢，就是建立共同经济建设，就是6点建议，这是一个非常用中国话的一个说法。我现在又请陆佳宁教授发言。非常感谢尊敬的谢先生，各位同事们，我们这个论坛这个会议非常重要，也非常独特的。我也想强调指出刚才莫尔古洛夫副外长所说的，我们是突破性的一个报告，我们要每年要发布一个监督报告。首先呢，是把我们的智慧和组织等资源，俄罗斯和中国学者的学者机构的资源的一体化，包括远东研究所，还有中方一系列研究院。我们的联合办的一个报告，另外呢有很多地区国际问题，我们对此有非常简要的评估和评价，有中方评价、俄方评价，有所不同，也有所共通点。从这个问题来讲，我们这个报告是一种突破性的刊物呢。但是呢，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举措，我们今后要每年都要办公布这个报告。第二呢，我想说的是，总体来讲，在谈我的6点建议之前，我想说的还有两个重要的问题呢。刚才我的发言的人员已经谈到过。首先呢是中国和俄罗斯呢看到了现在瞬息万变的世界里有很多威胁和挑战，但是我们学者有不同的看法和评价，但是应该是经济一体化过程那你以自动方式来应对世界不稳定的威胁。以前我们有这样的一个概念，如果有这个经济一体化的过程，就能够以自动的方式来减轻冲突，但是现
在我们能看到的是，随着亚太地区欧洲部分地区的发展一体化的过程的发展还有相互遏制的过程也有所增加的趋势二战之后所形成的同盟体系呢你们都很清楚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下中俄同盟关系呢也不是联盟不是同盟我们是一个组合呢在这样的相互遏制的世界上我们这个中俄关系起非常重要的作用相互提供发展机会对中国和对俄罗斯对中亚国家的一个很好的机会呢就是中国所推出的一带一路的这个项目这是一个很好的发展机遇我现在不就对此进行分析评估我们有一个专门的专家会来研究但是我想说的是五月八号今年国家元首在场下签署了三十多份文件其中还有普京和习近平的一个联合声明就是关于开始地接开始协调这两个重要的项目就是欧亚经济联盟和一带一路这个项目的相互协调和合并实际上我们的启动了重新这个中俄这个地带欧亚一体化欧亚合作在这两个伟大的项目的框架内进行进一步的协调上合组织作为重要的平台如何具体落实这个协调和紧密呢我们学者有不同的看法有运输有亚投行还有其他的机制呢但是呢这从宏观经济来讲地区问题呢这些我们学者都要具体制定好我们今后有很多学者要聚会了具体制定具体机制和做法呢第四呢在这个一体化过程当中上海合作组织会获得新的内容我想说的这不是质的变化但是考虑一些新的这些想法当然上海合作组织呢最后不仅仅是一个是起非常重要作用的一个平台和组织呢另外呢一带一路加欧亚联盟这个伟大的项目应该是不针对任何第三方是开放的这不是跨太平洋合作伙伴关系的一个替代性的项目实际上我们这个项目是融合于世界主流和世界一体化主流的一个项目和地区一体化的主流的一个项目第五点呢在建立这个过程当中啊起关键作用的呢是上合组织当然应该起主要的关键作用从政治角度来看从地区角度来看都是最后呢形成一个一体化的经济空间呢是一个长期的复杂的过程呢我们现在是在起点上五月八号呢两国元首
表示了相关的政治志愿。另外呢，我们也不是理想家呢，我们很清楚地了解现在俄罗斯处于非常困难的情况，有制裁，有和西方有冲突，还有其他的一系列冲突和冲击呢。但是我想说的呢是，我们这个一体化潮流，两国元首这个建议呢，两国的团结呢是新欧亚地缘政治的一个起点，不是针对任何第三方，是要加强和稳定世界和平。谢谢。Ну, собственно, прямой коллега Сергей Геннадьевич Дель Юн Цюань, руководитель профильного института в китайской法国前总理费尔潘参加了在莫斯科的一个在阿斯塔纳的一个会议，他也非常积极看待欧亚盟的这个发展。这个九党同意当然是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因为包括在欧亚盟相互内部也有竞争关系，也包括对华有合作的竞争关系，所以听你我就更有兴趣了。谢谢尊敬的各位朋友，我可以讲俄语吧，是不是？我很高兴参加的这个重要会议，面对这么高级的听众讲话。我要讲的是，在这个我们会议的题目是不断变化的世界中的新型俄中关系。世界不断在变化，两国的关系也不断在变化。这个变化呢，就是相互走近。而且我们的相互走近，我们已经看到是对整个世界会产生一个我们都无法预测的作用。我们是处于两国关系的全面战略协作伙伴的一个新阶段。这个新阶段的特点，我过去以为只是在务实合作中，但是我们的生活已经表明并不局限于务实的合作，是涵盖我们关系的方方面面，包括政治、经济、人文。各位同仁已经提到了有很多很多这样那样的项目，为此我们感到很高兴。那么现在我想讲的是在后苏联地区的两个重要进程，一个是一体化进程，那就是建立欧亚经济联盟的进程，第二个进程那就是建立和建设丝绸之路经济带。这个丝路经济带我们确实叫做一带一路，这个经济带是由习主席9月7号2013年提出的，时隔半年后这个倡议通过中央的全会和这个全国人大的会议已经批准为国家的发展战略。我们这些智库并没有来得及好好研究这个战略。就是说我们可能那个时候也跟不上这个时代的脉搏。那么这个丝路经济带是什么呢？
它的本质呢，就是中国经济发展的需要。中国改革开放的前35年，我们想方设法来开放自己的国家，目的是吸引外国投资和技术和先进管理经验。我们改变了自己的一些规则，为他们能够进入，开放了自己的市场和国家，并且获得了重要成就。而这个新阶段呢，因为过去的这个阶段，它的机会、发展机会和潜力已经达到了尽头，但是进入了新的一个阶段，所以就提出了一带一路的建设。现在我们已经必须走出去，把自己的技术和投资和项目带到国外，所以才提出了一带一路的这个倡议。对中国来说，一带一路已经成为了国家战略，而且对外部世界它仍然是一个倡议。因为参加一带一路的项目完全是独立自主的一个决定和自愿的决定，这是我想强调的一个事情。第二点呢，就是在这个倡议发表之后，他得到了很强烈的一个反响。最近两年我参加了很多不同国家的，尤其是后苏联地区国家的研讨会和学术会议。这些国家都非常积极的看待这个倡议。那么我想强调的是，对外部世界这个一带一路仍然是一个倡议。二是它跟另外一个进程，那就是跟欧亚盟有很大的不同。这个不同在哪？那就是这个经济丝路经济带是一个自然的进程，它只是一个经济过程，它没有任何地缘因素、地缘政治因素。在今年三月份，我们三个部门发表了这个“一带一路”的构想文件。我们这些专家的重点并不是这个项目的地缘政治方面。一带一路它一个完全是一个经济项目，而且实施这个项目是不需要失去和放弃自己的主权，而且在后苏联地区这个问题非常敏感，大家对这个问题非常敏感。在我们提出这个项目之后，俄罗斯的朋友们一开始不太明白，可能有一点担忧，有人以为这个项目会妨碍和阻挡欧亚盟的这个一体化进程，这是一个担忧。另外，俄罗斯朋友们当时可能担忧我们会排挤俄罗斯的一些项目，像北亚铁路、跨西伯利亚铁路和北极航道，但是两国之间建立了很好的交流机制。在去年二月份和五月份，
两国元首见面并且今年达成了一个全面的共识。我们这些智库的代表呢，是务实的合作项目研究。 哪些项目是有利的，对谁有利的？我也很高兴地听到李辉大使已经讲到，在莫斯科会建立一个经常运作的对这些项目进行意见交流的平台。 我认为我们应该并且将会为俄中两国关系在这些问题上做出贡献，非常感谢。在联盟呢，俄罗斯可以问一下一个问题呢，因为很多人可能也愿意听俄罗斯媒体有很多报告，在俄罗斯媒体有很多报告是关于中国的哈萨克斯坦铁路的建设有很多报告，有很多人呢担忧可能跨西伯利亚铁路有所损害。 所以当然呢，就是我想问一下，还是这个跨西伯利亚铁路会不会有损嘛？就是由于中哈铁路的建设。我认为呢，现在目前为止，学者呢还没有非常详细研究所有的这些项目，所以我们现在没有权利。 准确的判断这几个项目之间的相互关系，主要的是这个理想逻辑要牵涉这个地区最差的环节，就是基础设施不发达。例如在哈萨克斯坦呢，扎尔拜夫总统也发表了一个倡议呢，是一个明亮路线这个倡议呢。 这个逻辑，这个做法，和我们中方所推出的“一带一路”想法非常的能够结合起来，所以呢，我认为中国、俄罗斯之间的互补性，中国和前苏联国家之间的互补性，在长时间、长期未来能够存在，主要的是我们要。 确定哪一些是利益方，这个要做好良好的很多的研究工作，但是你不用担心。您的这个最后的这个建议非常有意思。 下面我们就是想请李赫彻夫先生发言之前，我想说的是，刚才卢嘉宁先生用了这个腹地 Heartland 这个说法呢，不久前，我去了新西兰，我是路过广州啊，然后我在那边要转机呢，要很长时间，所以呢，我到了城市去逛逛街呢，所以呢，我在机场要买衣服呢，然后呢，那边我讲英语没有什么问题呢，在那个饭店呢，我离开了那个机场以后。 就没有什么英语了，谁都不会讲英文，然后我说了，中国非常好，但是，你出了那个机场以后就不会讲英文，然后我的朋友说，很少人会讲中文呢而已了，所以要多学习中文，现在请。
Уважаемый Игорь Сергеевич, уважаемый... Цунцзинда... Вот так звучит пекинский. Иванов, это же Пэйдин Хоуина. Прежде всего, я должен передать... Шоусен, Васян, Юджу, Вомен, Динтен, Джейга, Хойтан, Лунтан, Сергея, Юджу, Чунгу, Дайбя, Годя Дума, Джусина, Лэйшидин, 和对华友好组，我们俄罗斯国家杜马有123名议员作为对华友好组的成员。我代表这个友好组也向大家问好。这是一个很大的人力资源，来实现我们主要的这些发展项目。 我们对此也进行详细研究。第二点，我想说的呢是，我个人外交政治经验，我担任过俄罗斯驻欧盟大使。我们这个战略合作这个公式呢，有三个是俄罗斯字母，三个 D。 第一个 D 呢，代表的是互信；第二D呢是对话；第三D 呢是和行动。如果看到这个我们中俄关系的发展呢历程，研究我们96年的宣言，01年的睦邻友好合作条约和。 和两个元首5月8号所签署的联合声明，研究一下，我们就能够看到中国和俄罗斯在实施和中韩这个战略协作伙伴关系公式的内涵的过程当中。 现在主要的呢是我谨慎的说，俄罗斯和中国成为一种政治集团的领导。这个全面战略协作伙伴关系，这是一种政治集团。在我们开始开这个会议之前，我就很清楚了解，我们要讲的主要的是政治方面和经济方面的关系。我想说的，有一个很重要的话题，现在莫斯科和北京呢，成为不仅仅是。 相互行动的主体，是建设政治联盟、经济联盟，随着全球地缘政治的趋势，除此以外，中国和俄罗斯也成为国际法主体。 我现在第一次说这个，因为现在不仅仅是北约欧盟成员和非成员国，要提出新的一个做法，新的看法。我确信北京和莫斯科开辟一个新的道路，来完善现代的世界秩序。 今年的5月8号，我们两个元首所发表的一个声明，也证明了这一点。我们就如果要仔细研究第一个文本，我们就能够看到，这不仅仅是一个政治上的文件，这是一个宣言，是向世界各国的一种宣言，来支持完善国际法，提高在解决国际事务中的国际法的地位。 很重要的是，来自莫斯科的信号呢，来自莫斯科的声音，在国际关系破坏的背景下，来自莫斯科的这个声音非常重要，非常务实主义，对长远未来有很重要的意义。
在这个文件上有三个重要的内容，第一呢是要确定。 法律之上，在国际关系上，法律之上这个原则不能不注意的呢是，莫斯科和北京这再一次提出这个问题的，研究中国共产党工作的人员，可以看到最后这个大会和中全会议的最近焦点呢，就是法律之上。 依法治国这样的概念，这是非常重要的一个话题呢。当然，中国有自己的特色，但是呢，还有世界各国也都要考虑的一些方面呢。俄罗斯呢，现在也是，首先，普京总统现在也是非常重视法律之上。 国际法之上这个准则呢，你们现在可以看到，俄罗斯13年对外政策构想，就现行构想，可以得出结论，中国和俄罗斯法律之上这个概念是非常一致的，所以呢，我们俄罗斯和中国组合现在奉行的政策就是法律之上这个准则要推动世界秩序的。 建成，所以我们不让这个反俄双重标准，在乌克兰的局势，我们也能够看到反俄情绪呢。第二个很重要的问题呢是，中国和俄罗斯都支持国际法，支持。 基本准则，这是所有的各国都要奉行的基本准则。这些国际法基本准则是在联合国宪章所确定的。我现在个人有，可能我非常想念苏联时代，我非常喜欢中国朋友们用和平共处这个说法，因为实际。 实际上，国际法准则就是和平共处的准则，所以呢，我们呢这个声明，国家元首所通过的声明呢，说要对接丝绸之路经济带和欧亚盟经济建设的，在这个法律基础之上，也谈到了国际法基本准则。 这个，这是第三点呢。缔约方两国领导，他们不仅仅是支持了这个国际法律，也只是这个国际法基本准则的机制用于在哪一些方面。首先是在。 实施不让在外控部署武器的项目，在形成国际法、国际信息安全的这个项目上，在不扩散、解除武装这个项目上，从此就可以得出一个结论。 我认为，莫斯科峰会所发表的两个声明，应该是在联合国发布作为正式文件，这是第一。第二，今年呢，我们是联合国成立70周年呢，所以呢，很重要的是让结合莫斯科和北京的政治志愿，提出一个倡议，在联合国框架内举办。 支持国际法10年的倡议。第三呢，考虑到可能我们是在外交部之间的磋商或议会间磋商，今年的6月初我们就有议会间的一个委员会的合作，我们可以建立一个单独的机构，在中俄对话框架内解决完善现代的。 世界秩序国际法，有关的问题，我们有相关的学者智慧，我们也可以做相关的计划，而且我们各国都支持这个项目。谢谢。
Спасибо, Алексей Николаевич. Выступающий Максим Леонидович Шерейкин, заместитель министра экономики. Внешний торговый оборот регионов Дальнего Востока с Китаем составляет 10 миллиардов долларов. Казалось бы, достаточно значимая и общероссийском масштабе, но задаемся вопросом, есть ли возможность для увеличения этого товарного оборота, и мне кажется, есть ответ на вопрос. Второе направление развития трансграничной инфраструктуры. У нас наконец-таки усилиями министерства транспорта сдвинулось с мертвой точки решение про инвестирование в строительство моста Нижнеленинская-Кунцзян. Это кратчайший путь от северо-восточных провинций Китая до российских портов. Эти коридоры входят в свободный порт. Проект закона разработан также всем министерством правительства. Мы рассчитываем, что в этом году он будет принят. Это максимально упростит внешнюю торговлю, транзит, въезд наших китайских партнеров на территорию нижней части Приморского края. В целом, все эти инициативы будут более детально, более подробно. На восточном экономическом форуме во Владивостоке с 3 по 5 сентября указ президента подписан, и наша главная задача, чтобы вести форум, в том числе наши китайские партнеры, с форума увезли не только впечатления Российской Федерации, не только впечатления о Дальнем Востоке, а и конкретные проекты для рассмотрения, в том числе в Китае. Спасибо. Максим Леонидович, просто сразу вдогонку, вы сейчас говорили, а у меня картинки перед глазами стоит. Очень красивый, украшенный замечательными совершенно рельефами образца 38 года боев за Хасан. И второй, сойдутся все звезды, Это очень
这个地区现在很不发达，它的主要居民点斯拉维扬卡只有一万人，可能很多人没去过那里，那就是斯拉维扬卡波西耶特。 这样的一些小城市，确实有一个铁路，这个铁路也是比较旧的。在那，戈巴乔夫和邓小平达成共识以后，把所有的军事设施都撤出来了。 但是留下了很多设施可以使用。好，那您。 А давайте попозже, когда на дискуссии будет, ладно? Это святое. Я не знаю, 中俄新型战略伙伴关系，讨论大家呢前面在讨论用什么办法能够充实和发展我们这个新型关系。我想呢换一个角度来讨论这个问题，就是从新型战这个国家关系的这个性质角度来讨论一下，怎么充实和发展我们双边的关系。 我在中国呀提出了中国跟俄罗斯结盟，我的这个建议呢，显然是中国和俄罗斯的领导人呢都不接受，双方领导人都明确表示了，中俄关系不是同盟。那么呢，但是呢，到目前为止，中俄双方都只承认中国跟俄罗斯的关系是历史上最好时期。 中国和俄罗斯都没有说，中国跟俄罗斯的双边关系是这个两个国家最好的双边关系。原因是什么呢？就是我们两个国家都有比中俄关系更好的双边关系。我们和巴基斯坦的关系叫做全天候战略合作伙伴，跟俄罗斯不是全天候，俄罗斯。 也有许多同盟性质的关系，也比中俄战略协作伙伴关系的程度，对合作程度、战略性质要高得多。我并不是说在这里要推广我的建议，要让中俄结盟。我是说，从性质角度讲，中国跟俄罗斯的关系还有很大的提升的空间，还有很大的潜力进行发展。 那么这样呢，我们就面临一个问题是什么呢？在学界，很多人都认为，中俄如果发展就战略关系进一步发展，像同盟那样水平的程度去发展，是危险的，是不可取的，是做不到的。原因是什么呢？说是中俄之间没缺乏战略互信。 就我们之间相互缺乏对相互之间的信任。其实我自己的理解，所有大国关系都缺乏战略互信。世界上没有不缺乏战略互信的双边关系。美国跟日本不缺乏战略互信吗？美国跟英国不缺乏战略互信吗？英国这次加入亚投行被美国说成是叛徒。 那我的意思是什么呢？中俄关系的基础应该是我们的合作，不是我们的互信。有了合作，互信就会形成。合作是两国关系的基础，互信是两国合作的结果。中俄应该把双方发展合作、发展共同利益的合作、发展互补利益的合作。
作为我们工作的努力方向，合作多了，互信自然形成。比如说，中国和俄罗斯签署了一个在欧洲国家、西方国家对俄罗斯进行制裁的时候，中国跟俄罗斯签署了一个3000亿的能源合作订单，一下战略互信就上升了。 不是因为我们有了战略互信，才进行了这样合作，是因为进行了这样的一个合作，所以增加了战略互信。也就是说，我们要弄明白自变量和因变量的关系，合作共同利益和拓展共同利益和互补利益，这是自变量，是原因，这是导致我们能增强互信的基础，而不是调过来。 中美关系现在面临一个比较大的问题，就是在中美双边关系上，重点在于增强互信，然后说因为没有互信，所以合作不了，于是形成了就是永远没有互信，永远不能进行合作。我的想法是，中俄不应该走那样的路，应该是强调合作，在合作基础上让它自然形成互信。那么这跟我们现在这个 新型伙伴关系的这个类型有什么关系呢？就在于我们是一个什么类型的关系？我们心在哪儿啊？我们跟美国跟英国之间的关系哪儿不一样啊？他们是建立在意识形态之上，我们不是。刚才前面已经有发言人讲过了。那么美国跟沙特也不是建立在 意识形态的基础之上，中俄关系是跟美国跟沙特的关系是一样的吗？我估计多数人都不同意。所以就是说，我们要想知道我们是什么样的新型关系，我们得心在明确，它哪儿跟别人不一样，它心在什么地方。那我想呢，不一定对，但是我想我们心有4点。第一点， 我们是一个政治导向型的双边关系，我们的合作是从政治角度出发，以政治关系为主，而不是以经济关系为主。我中国和美国和日本和这个欧盟经济关系都远远超过中国和俄罗斯，但是我们跟日本、 跟美国、跟欧盟的战略关系都远不如我们跟俄罗斯。俄罗斯一样，俄罗斯跟欧盟之间的经济关系远大于跟中国的经济关系，但是俄罗斯跟中国的战略关系要比跟欧洲战略关系要好。原因是什么呢？就是我们把战略合作的基础建立在安全合作之上，以军事合作为核心。 我想，我的观点是，如果我们今天把我们合作的基础、核心从军事转向经济，我们的关系将难以持久。第一次世界大战就是在经济紧密合作的法国跟德国之间打起来。今天，中美中日关系告诉我们，紧密的经济合作是不能够 有效增强国家之间的战略合作关系的。所以，这个经验告诉我们，我们应该坚持中俄合作以安全为基础，以政治为导向，这样我们才能有一个持久稳定的战略合作伙伴关系。第二个特点是什么呢？就是说，我们 是在美国的共同战略压力之下。那么，有的人担心中俄合作能持续多久？我的理解，只要美国要维持它的霸权，中俄面临的共同战略压力来自美国的这个压力就不会消失。想没有这样的重大共同利益都做不到， 这是一个长期的，如果不说是它是几十年的，至少20年之内
这个是不可改变的。也就是说，中美要以战中俄要以战略利益为双边合作首要考虑，而不是以经济利益以发展为首要考虑，这是我们双边关系的一个重要特点。第三，前面已经有人提了，我们是不以意识形态为基础的战略合作，我觉得这个非常重要。也就是说，我们坚持互不干涉内政，这是我们相互之间关系的很重要的一个基础。当我们相互不指责对方的内政，这就保证了我们不会因为这种政治上的分歧影响我们之间的战略合作，同时也可以带来不因为有经济利益上的分歧而影响我们之间的战略合作。所以这样呢，我想说呢，四个特点我总结为：第一，它是政治导向的合作伙伴，是战略利益为基础的，是吧？重大战略利益为基础的这个合作伙伴，是以军事合作为核心的战略合作伙伴，是不干涉相互内政的合作伙伴。我想这个四点是我认为中俄战略合作伙伴关系和其他大国之间战略伙伴关系不同的地方。那么最后我想说，今天啊，我听到的多数人在讨论双边关系的时候啊，似乎感觉是中俄进行双边合作不会影响这个世界，我觉得这是不可能的。中国跟俄罗斯都是安理会的常任理事国，中国和俄罗斯占有的领土面积，整个亚洲这个地区大概加起来得有三分之一以上。中俄两个国家在世界上有这么重要的地位，怎么会这个两个国家的合作不影响整个全世界呢？想不影响全世界，这是做不到的。也就是说，我们的合作一定是有些国家愿意看到，希望中俄合作，借助中俄合作获得好处；也有国家不愿意看到中俄合作，非常担心中俄合作深化，所以呢，他们也给对他们来讲就是负面影响。这个意义我想说，中俄之间的战略合作其实已经开始影响国际格局。冷战后，美国一超主导的单极国际格局已经开始出现向两极格局转化的趋势。中俄我们在东海进行联合军事演习，在地中海进行联合军事演习，美国和日本在东海进行联合军事演习，美国和北约成员国在地中海进行联合军事演习，双方进行军事演习都说是不针对对方的，是不是针对大家心里都知道。我的意思是说，想进行合作，中俄加深战略合作，又想不改变当前国际格局，这是做不到的。关键的是，我们希望中俄战略合作使战略格局向什么方向转变？是向有利于我们两个国家的方向转变，是向不利于我们两个国家的方向转变？这是我们需要考虑的。那么现在有一个新趋势，就是世界中心开始从东欧洲向东亚转移，这也是为什么不是东亚的国家都要说他自己是东亚国家。比如美国，美国千方百计说我是东亚国家，不能把我从东亚排除。澳大利亚拼命要说我们不是西方国家、欧洲国家，我们是亚洲国家，非要加入。印度说，我虽然不在东亚，在南亚，但我也要加入东亚。为什么大家都要向东亚挤？挤到东亚来的好处是什么呢？我的理解，都意识到世界中心向东亚地区转移，10年之内，东亚地区的 GDP
将不仅仅大于美国，而且要大于欧洲，大于甚至可能会大于美国加上欧洲。这样的一个发展趋势带来的结果是什么呢？这样的一个结果就是说，向东亚靠拢，你将受益。俄罗斯将面临一个现实的问题，人口、工业和基础设施主要集中在欧洲这个地区，东亚地区人口比较少，所以俄罗斯到底是欧洲为重、东亚为重，是一个非常一个很难做出决定的事，是吧？就是短期的利益和长远利益之间怎么结合。所以我的想法是，在今天国际格局变化、国际秩序变化的条件下，中俄战略合作不能局限于双边，中俄战略合作要有多边考虑。刚才我们有的这个专家讲到，上合组织是一个成功的机制，它是一个多边安全合作机制。那么今天的中俄战略合作是严格限制在双边合作呀，还是把它从双边合作发展成一个多边合作呀？这是需要我们学者、专家、战略家和政治家在思考的问题。到底是限制在双边这个关系对我们有利，还是把它发展成一个多边的对我们的战略利益有利？最后呢，我简单总结一下我的对我们中俄新型战略伙伴关系的看法。第一，中俄深化扩大我们战略合作的空间非常巨大，取决于我们愿意去深化和不愿意深化。第二，中俄战略合作的基础是安全，是以军事合作为基础的，要继续保持这个基础，要加强这个基础，只有这个基础巩固了，我们的战略合作才是长期的永久性。第三，中俄战略合作到底是要促进多极化还是促进两极化，哪个对中俄双方有利，这需要我们大家研究的。第四，就是中国和俄罗斯要拓展和深化我们的共同利益、互补利益，从而通过加强合作，通过落实具体合作项目，使它自然增长这个互信，而不能本末倒置。最后，就是中俄从双边是严格限定在双边，还是向多边发展，这战略合作值得我们进一步深入讨论。谢谢大家。非常感谢严学通先生，刚才你的发言非常有意思。我想向大家建议，我们有一个特点，就是从那个角度谈话，我们这个声音比较分散的。所以如果是不需要听译文，也可以保留这个耳机呢，因为这样的话作为一个麦克风的这个功能。最后呢，我想请科萨丘夫先生，他是俄罗斯联邦议会国际事务委员会主席呢，新任主席。下面我还有提问时间。非常感谢，我还是脱一个耳机啊。你知道吗？我刚才我们今天所讨论的这个，我要说的已经都说好了。所以呢，我自己的发言我要重新调整一下。所以呢，就是我根据卢加宁先生的例子，他谈了六个建议，我这边有六点。援引来自不同的人员发言稿的一些说法，我主要的是不重要的是谁说的，主要的是什么意思。第一个是呢，毛泽东所说的一句话呢，他曾经说过的是，你
如果理解为什么换，这像这已经很好的意思。我认为五十年前的中国呢，当时毛泽东所说的这个话和现在的现代中国，当然发展这个区别非常的大。所以呢，中国没有在自己的发展历程没有犯了我国所犯的很多错误，所以呢，其中呢这些错误呢是显然是中国没有放弃否认前代经验和前代历史，在开始改革开放没有否认历史。另外呢，中方了解了为什么坏，所以现在他们一切都很好。今天我们谈的是国际事务呢，所以呢，我今天就不谈中国国内改革、经济和社会改革的问题，但是我认为这些改革呢也建立了良好的基础，以便我们的中文新兴的合作伙伴关系。先谈政治问题，第二个我要援引的一个文本是邓小平所说的一句话呢，他的一个政治副旨呢，他是用24个字来写就，主要的是有五点建议，中国在国际事务应该是什么样的行为。第一是冷静对待，克制反应，站稳，要韬光养晦，也不称霸。我现在不能说现代的中国对外政策就是奉行这些管理这些原则呢，但是通过这些说法可以很好的了解我们中方朋友们的思维方式和我们的合作伙伴关系的未来和前途。第三句话呢，我要说的是五千年中国的一个学者孙子所说的一句话，他是公元五世纪所说的一句话呢，百战百胜不是最佳的选择，最佳之家是不战而打败对方军队。当然呢，这是古老的一句话呢，现代的中国并不愿意打战，也不愿意主动去打败他国的军队，这是完全另外一个说法了。所以呢，我要引用第四句话，就是现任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先生，他去年年底12月份在国际事务的一个国际研讨会上所发表的一句话。他所说的呢是，中国将来要加强在国际事务的影响力，要形成朋友网络，在大的世界各地，要靠自己的软力来。听说呢，在中国软力这个说法呢很难以表达这个全面的意思，但这不是问题的关键呢，因为在中国呢应该是最成功的一个拥有软力和实施软力这个构想的一个国家。我们就可以看到孔子学院这个网络部署在世界各国有500所，还有孔子教研室有1000多个，所以呢，而且学生应该是在150万人，在还有55万网络学生，这是一个很好的经验。当然呢，我想
这边说的是不仅仅是确保所有的有关心中国的人员有足够的信息资源，主要的是通过这些机构要瓦解恐惧症或对中国扩展论所拥有的一些担忧，所以呢，中国的这个做法就是部署孔子学院，这个做法非常好，是做预见性的做法。另外呢，就是通过这个做法，中国也可以自我介绍，也向各位学者看到中国的生活、中国的成功、经济发展状况，特别是技术上，等等。所以今天也谈了很多这个话题。今天谈到中俄新兴的合作伙伴关系这个话题，我认为我们都应该回答一个基本基础问题：这个新兴的伙伴关系以什么程度呢？是权宜之计呢？因为现在俄罗斯现在的状况嘛，有所困难，而且呢，在亚太地区的局势也很复杂。美国方面呢，也积极做中国邻国的工作呢，他们要形成自符合自己利益的同盟。现在他们也同样也做俄罗斯西部邻国的工作，要使他们脱离俄罗斯。所以呢，现在是中俄合作伙伴关系是不是权宜之计？是应情的一种组合呢？还是这是永久的？所以呢，我100%支持第二种。我认为这是我完全自愿的一种选择呢。我认为我们这个新型关系的这个阶段，不是刚才开始的，也可以回忆起我们双边的睦邻友好合作条约是早在2001年就签署，当时双方也解决了边界，是2004年解决了边界问题，而且呢，双方做出了这个决定呢，是因为双方决定建立起来战略协作伙伴关系，所以呢，这不是遐想的空间是不存在的。还有一些问题我们也要回答。在俄罗斯有很多人问我们和中国建立和战略协作伙伴关系是不是有可能嘛？因为中国和俄罗斯的人口和经济规模都有区别非常的大，所以呢，这是不对等的关系。我百分之百认为风险是存在的，但是前途呢，我们发展平等的互利的战略合作伙伴关系，这个前途非常好，也更多有这样的机会。所以呢，我们的关系不仅局限于经济规模和人口之大，这也要考虑历史因素、军事因素、地理因素等等。但而且我双方都是联合国的常任理事国，而且我们安全利益都是一致的，和对国际和地缘利益我们是一致的看法呢。所以呢，我认为我们的合作伙伴关系呢是我不是一体化的，像欧盟这个因为他们要和乌克兰吸引乌克兰作为乌克兰联系国，我们的不是这个模式呢。我们同中国的关系呢，我们是在这一案上呢会详细讨论所有的细节，所以呢，为了前途的发展，我们谋划具体的计划和部署发展。所以呢，很重要的是我们双方都愿意脱离不让在经济领域是能源合作占住
主导地位。当然，我们愿意扩大高新技术的份额，以便我们是为现代化而搞我们战略协作伙伴关系。因为在俄罗斯和欧盟的为现代化的合作伙伴关系没有成功，因为我们欧盟的同事们对此理解主要是看现代化应该是政治上的现代化，我们和中国应该是以经济现代化、技术现代化为重点。另外很重要的是两国元首个人关系，这是一个很重要的因素。普京总统和习近平先生过去2年他们会晤11次，对中俄关系，这是对俄罗斯也好，中国也好，这是一个非常好的成绩呢。而且很重要的是，每次会晤，双方都没有表达成为老哥，我们都是平等关系，每次见面都表明我们是平等的关系。另外呢，一个问题呢是，中国也很多人问，是不是俄罗斯这是一个长远的考虑和中国建立合作伙伴关系？我想说的是，我们向东方转移呢，也并不是背上那个西方，实际上呢，我们东方比西方的这个方向更重要的。当然我们有很多利益契合点，一带一路和欧亚同盟一起化进程，这只是两个项目的对接，只是一个例子，但是实际上有很多其他的例子。我现在援引第五个一句话，第五和第六是俄罗斯人所说的几句话，前面四句都是中国人所说的几句话。当然中俄关系的影响远远超过中俄双边的范围。我刚才呢特列宁先生所说的，好像他也在场呢，我也援引他的所说的一句话，在总结中俄新阶段，欧亚地缘支柱有所转移。我认为欧亚大陆这个地缘支柱有所转折，这个说法非常的明确。当然西方的错误的行为引起的，但是只作为一个催化剂，而不是主要的原因。欧亚大陆支柱转移，也要考虑西方未来、欧盟的未来。他们如果要保留自己的影响力，当然不会以霸权地位，他们只能作为组成部分或一半或欧亚大陆的组成部分，因为有其他的权力中心和利益中心和其他的合作机制和方式。所以呢，现在全世界都期待着，随着金砖国家和上合组织的发展，我们有很多有非常有意思的项目，不会给机会考虑如何分离中国、分离俄罗斯。更加现实的一个发展方式是，西方针对所有的世界其他的国家，但是如果他们有这样的选择，这也是又他们的一个错误。这就是单极世界啊，美国所奉行的、继续奉行的一个政策，和欧盟奉行的政策和多中心构想之间的斗争。和最后呢，我的6点原文呢，是普京总统所说的一句话呢，他1年前在结束自己的一个访问呢，西伯利亚力量这个项目出现的时候，他刚才达成的这个协议说的一句话，我们的中国朋友是难以进
行谈判完句号。你知道我为什么选中了这句话呢？因为他这句话里面所说的是我们继续进行难度相当高的谈判，在我们许多问题上和中方有很多问题，我们进行谈判，他们还是进行谈判，还是以朋友作为朋友继续进行谈判，这是我们战略合作关系的核心。我们要继续争论进行难的谈判，但是我们还是继续保留朋友。谢谢。Как выяснилось на пути от Мао Цзэдуна к Владимиру Путину, возникла психологическая проблема. Вы правильно сказали, что цитата из Дэн Сяопиня была не до конца вот докрученная на русском языке. Дадим возможность. 介绍的不太完全，不太全。这有个人要要。Нет, не надо повторять постоянно вслед за тем, как это переведено в китайско-английском. Словаре 1979年的汉英这个词典，这个韬光养晦翻成了要隐瞒自己的能力，所以很多人就以为中国别有图谋。这个熊光凯副总参谋长，他专门发表了中英文的一个文章，正确来解读这个译文，那就是不要突出自己的才能，不要张扬自己的优点，这是有很大的不一样，这是我们袁东所的袁东问题杂志都解释过的一个事情，这是一个很重要的意见。其实我刚刚看了多少人带了这些耳机其实我也是带上耳机，我们是这个大厅人员的大多数。我是去过中国，但是对我来说这还是有点像火星，有点像外星。我们听完大家的这些介绍，我有这样的一个想法。在我的眼里，我们想象的情况是这样子，就是有的苏联，有的俄罗斯外长过去被称为布先生。就比如说像如果你们看俄罗斯在这个安理会投票的这个历史，所以大家经常对他把他叫做布先生。但是中国在相当长的一段时间是选择弃权，包括在安理会的投票的时候，包括李先生和严先生今天讲话的时候，现在中国朋友们已经很开放的。其实我们比俄罗斯人，像我这样的俄罗斯人，很不习惯中国说他的这个全球雄心、全球野心，包括在双边，说要双边还是要多边，这也是说明中国全球的这个雄心。所以我们还有大概七分钟的这个时间，我们可以共同谈这个问题，所以每一个人都可以回答一下这个问题。你们想想，俄中两国会不会共同在兼顾彼此立场，在第三国采取一些行动？对我来说，这是伙伴关系的一个最重要的标准。有一些人像我是学西班牙语的，我们也经常去一些拉美国家，我们也看到了很多中国人在莫斯科转机去古巴或者去阿根廷。在第三国，我们是不是有共同的利益，是不是达成一些共识，我们能不能俄罗斯和中国在第三国协调自己的行动？那么谁愿意回答呢？有可能。Probable или
也是是有有可能还是是是所愿望的，这是所愿望的。有没有其他的人要回答？我想支持这个说法，我认为我完全有可能而且我们现在正在讨论如何和中国在第三国联合行动、联合合作。但是如果不仅仅是政治上，还有我们说，我们从叙利亚联合运出化学武器，这也是联合行动在第三国呢。当时我们是解决冲突一个危机，但是如果中国和俄罗斯企业呢，他们第三国能不能谈成协议？完全可以，完全可以。那这样的话，我们就很按时间就可以结束我们上场活动。我感谢各位而且预祝我们下部进行成功，谢谢。